1983年，香港无线电视台出品的经典武侠剧《射雕英雄传》，黄日华、翁美玲、苗小伟等主演，凭借着这部剧红遍中国几十年。这部被华人地区各大电视台多次重播的电视剧，成了70、80、90后的集体记忆。不怕你爹会想你啊！同年登上荧屏的还有古装武侠剧《神雕侠侣》，但叔看的时候年纪还太小，多年后才发现原来华仔就是当初那个杨过。永远不会的。这年上映的还有张丰毅主演的《城南旧事》，这部影片获得了金鹰奖、金鸡奖多项奖项。30多年后，这部剧因为一个桥段而火遍全网。你是来拉屎的吧？这年 TVB 播出了20集时装剧《天降财神》，这部剧也是周润发与梁朝伟首次挑大梁合作的剧集，讲述了外星人到地球的创新故事。由于两人合作深受观众喜爱，同年又合作拍摄了另一部电视剧《北斗双雄》。但叔也是20多年后才发现，这部剧中居然有欧阳震华、周星驰、关礼杰、吴镇宇等等大牌。1983年，成龙大哥的喜剧警匪电影《A 计划》上映，因为拍摄这部电影，成龙两次从钟楼坠下，而这个动作让他的鼻梁断裂，脖子整整疼了2年。而跳钟楼的桥段也成为了经典，不仅牛逼，还顺手致敬了下卓别林。歌舞电影《搭错车》也在这一年上映，该片后来被誉为哭戏经典之作。但叔也是后来才发现，小时候耳熟能详的《酒干倘卖无》竟是出自这部电影的主题曲。刘晓庆、梁家辉、张铁林主演的历史片《火烧圆明园》也在同年上映。原来刘晓庆80年代就演过慈禧，难怪后来的武则天演得那么好，而且片中的皇帝是梁家辉演的。现在看来，有没有觉得这部片子的阵容相当豪华？徐克的武侠开山作《蜀山》《新蜀山剑侠》也在这年上映，由洪金宝、元彪、郑少秋、林青霞主演。该片作为香港第一部聘请星际大战特技小组支援特技镜头的科幻武侠片，具有划时代的意义。看了这片你会发现，原来青霞姐不止男二装英姿飒爽，没起来那也是没谁了。这一年，《星球大战3绝地归来》是科幻电影《星球大战》6部曲的最后一部，也是正传的第3部。看完了才知道，真的是有情人终成兄妹。而且为什么卢克突然变丑了，但叔至今也没想明白。还有科幻动作电影《超人3也在这年登陆荧幕，片中超人的不良分身大战克拉克，让人羡慕的是超人随地捡块煤渣随便一捏就成了大钻石。动作电影《007之八爪女》也在这年上映，由第3位邦德演员罗杰摩尔出演，片中卡车飞出折叠飞机，新德里街头三轮摩托追击，丛林捕猎的桥段让人大呼过瘾。特别让人值得佩服的是，邦德在丁丁充血的情况下还能时刻保持对敌人的警觉，牛批。1983年，美剧《天龙特工队》上映，作为美国电视史上经典的剧集之一，它是第一部采取单元式播放的电视剧，同时也是第一部高成本制作的电视剧。泥巴、小白、怪头、笑狼，你还记得这些名字吗？1983年，迈克尔·杰克逊发布第一部剧情音乐录影带《战栗》，这部短片意义非凡，成功开启了有剧情的 MV 时代，堪称《植物大战僵尸》的原版。但叔小时候看过这部片后，晚上根本睡不着，满脑子都是 MJ 的绿眼睛。陈百强也在这一年推出了经典粤语歌曲《偏偏喜欢你》，该歌曲获得了当年10大中文金曲奖。由于这首歌太过经典，但叔不敢瞎说，留给你们了。1983年，张国荣发布了专辑《风继续吹》，专辑同名歌曲改编自山口百惠的《再见的另一方》，后来成为哥哥的成名曲。在这张专辑之前，哥哥发过2张唱片，但都没有引起注意，一直郁郁不得志，但仍充满斗志。专辑中的几首歌曲充分表达出了哥哥当时的心理状态。82年出道的梅艳芳在这一年发表专辑《赤色梅艳芳》，专辑中的歌曲《赤的疑惑》获得了当年的10大劲歌金曲和10大中文金曲奖。梅艳芳在这年带着《交出我的心》日语版强吻之前，参加了东京音乐节，并获得了亚洲特别大奖和 TBS 2项大奖。罗文在这一年发布了专辑《舞台上》，其中《激光》中的歌曲和音乐录影带均被视为当时香港乐坛的前卫之作，因此该歌曲在后来获得了不少的歌手的取样翻唱致敬和恶搞。罗恩在这一年还和珍妮以罕见的跨唱片公司合作形式推出了《射雕英雄传》电视原声大碟。1983年，邓丽君当选香港10大杰出女青年，
同年年底在香港红磡体育馆举行6天的15年巡回演唱会，创下了多项红磡演出纪录。1983年也是游戏界重要的一年，任天堂的红白机问世。当年首发的游戏除了森喜刚和森喜刚 JR 之外，第三款重头游戏正是马里奥兄弟，它是任天堂官方第一次正式以马里奥为主角的家用机游戏。这一年同样震撼的是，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出品了长篇动画《天书奇谭》。这部根据平遥传改编的动画，蛋叔想知道有多少人在师父死的时候哭得肝肠寸断。1983年日本电视台播出了动画版的猫眼三姐妹。关于这个动画，蛋叔只想说两句话，永远记得三姐妹，还有紧身衣万岁。经典动画片小不点也在这年问世，后来蛋叔在 CCTV 的天地之间节目中看得不亦乐乎。东映株式会社和东京电视台联合翻拍的动画《忍者小英雄》也在这年上映。这部搞笑热血的动画片在80年代风靡一时，看完后只记得炸虾炸虾，炒面炒面。日本优秀科普动画片《米姆》也在这年上映，长头发会飞的粉红色米姆形象在多年后仍然印在不少人的脑海中。1983年还有一个不得不提的漫画作品，就是由五轮村担当原作、袁哲夫担任作画的《北斗神拳》在周刊少年 Jump 上开始连载。你还记得这部漫画的主人公叫什么名字吗？1983年2月12日，中央电视台第一届春节联欢晚会播出，这也标志着中国电视节目的一个里程碑就此诞生。从此，央视春晚成了中国人欢度春节不可缺少的年夜饭。这届春晚的4位主持是王景瑜、刘晓庆、马季和姜昆，而侯宝林、郭全宝、侯耀文、斯琴高娃、严顺开、李谷一、郭松华、郑绪岚等等演员联袂出场，给亿万观众奉献了一场精彩的演出。赵忠祥致开幕词，相声大师侯宝林发布讲话，而李谷一则成为了春晚正式登台的第一位歌手，他一共演唱了9首歌曲，成为春晚演唱曲目最多的歌手，这个记录至今无人打破。1983年，我国第一台每秒运算达1亿以上的银河巨型计算机研制成功，标志着中国进入了世界研制巨型计算机的行列。这一年，中国女子足球队成立。这一年，中国第一辆桑塔纳轿车在上海组装成功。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也在这一年成立。1983年，人民大会堂接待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培养的首批博士，18名登上学术之巅的学子荣膺金冕王冠。1983年，苹果公司发布了使用图形界面操作系统的计算机 Lisa， 这个计算机也是首款配备鼠标的个人电脑。这款产品是苹果创始人两位史蒂夫耗时3年打造的心血结晶，同样也是个人计算机历史上的一个里程碑。自此之后，图形界面操作系统风靡了整个世界。1983年6月13日，先驱者十号越过海王星轨道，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飞出太阳系的人造物体。而这一年，有许多名人也出生了：丫丫佟丽娅、黄圣依、大头雷佳音、人间精品大张伟、小龙女陈妍希、小包总杨烁、韩雪、春嫂应采儿、桂纶镁、黑笔田馥甄、套马杆的乌兰托娅、哈雅乐团的戴青塔娜、乘风破浪的金莎和郁可唯、薛之谦、方大同、陈柏霖、胡彦斌、萨顶顶、主持人小尼、京嫂谢楠、天天兄弟钱枫、快本主持人吴昕、爱情公寓孙艺洲、郭敬明、世界冠军刘翔、羽毛球林丹、男乒王浩、世界围棋8连冠古力、宇多田光、榜单霸主中岛美嘉、人见人爱的苍老师、雷神锤哥、超模米兰达、 Back to Black 的艾米、佩佩、李贝里、德罗西、范佩西以及拜仁队长拉姆等等等等。